歹徒把手伸进来，控制住女人的头。他试图将门关上，却无济于事。男人就这样闯进房间，女人根本不是他的对手，只能大声呼救。男人担心引来邻居，抡起拳头挥在他脸上。女人瞬间天昏地暗，失去意识。当女人醒来，发现自己躺在床上，男人并没有趁人之危图谋不轨，而是在一旁痴痴地望着她，眼里满是爱意。而玛利亚则是一脸疑惑，这男人不劫财不劫色，究竟是要干什么？他吐出自己被打掉的牙，一边漱口，一边要求李奇赶紧离开，否则自己就要报警了。没想到李奇渐渐地表示我就不，气得玛利亚一玻璃杯直接甩在他头上，趁机往外逃，结果被他一把搂住，两人四目相对，越靠越近，距离仅有 0.01 公分，房间里静得可怕，能清楚地听到二人急促的呼吸声，然后，哎，对不起，就没有你们想要的画面。二人冷静下来后，回到房间，李奇逐渐吐露心声，原来玛利亚是当红明星，众多靓仔靓女的偶像女神，当然李奇也是其中一员，他从小便是孤儿，生活在精神病院当中。为了见到梦寐以求的女神，他曾想方设法溜出精神病院，但都没有如愿以偿，也曾多次向法院提出申请，终于在今天获得允许，成功出院。他像野兽归山林一般，四处搜寻女神的行踪，还不忘在路边买了一盒心形巧克力做礼物。还是蛮懂女生的心思嘛，皇天不负有心人，他终于在一份杂志上找到玛利亚的拍摄地址，于是他偷偷潜入片场，将巧克力塞进女神的包中，并一脸满足地看着她拍戏。终于等到玛利亚拍完戏下班，他满心欢喜地向女神打招呼，还表演了一下自己的绝技，结果玛利亚一副爱答不理的样子。于是李奇便尾随她回家，向她表白自己未来一定会对她好，会是一名好丈夫，还要和她生娃，当一名好父亲，意思很明确，不要钱不要命只要人。真是什么死忠粉啊，简直就是疯狂的私生饭呀，我从未见过如此厚颜无耻之人。女人和歹徒四目相对，表现得格外冷静，催促她快点。奇怪的是，歹徒并不准备侵犯她，而是想永远陪伴在她身边。就在刚刚，李奇闯进了玛利亚的家，还打掉了她一颗牙，她被疼得直撞墙，请求李奇带她去看医生，可李奇却担心她半路逃走。但是看着楚楚可怜的玛利亚，她一下子心软了，掏出匕首威胁，如果敢跑就鱼死网破。于是二人乔装打扮准备出门看医生，但李奇还是不放心，便用手铐将两人牢牢铐在了一起，到了医院再解开。医生给玛利亚进行了例行检查，并开了药单，他多次想向医生求救，可是当看到李奇抱着医生的两个孩子时，他只好作罢，毕竟孩子是无辜的。看完医生后，二人来到药店拿药，却发现止痛药已经断货，没有办法，只能去黑市购买。此时夜色已深，孤男寡女去黑市，指不定发生什么意外，二人只能先行回家。李奇将玛利亚嘴巴封住，用绳子捆在床上，独自出门买药，找到黑市大姐一番商量，却发现这大姐漫天要价。李奇心想，宰我是小，扰乱市场行情是大，于是他决定用抢的。他一路尾随大姐来到藏药地点，直接抢药走人。回到家，发现玛利亚已经睡着，他将药放在床头，贴心地为玛利亚松绑，让她睡个好觉。两人相向而睡，看着眼前的女神，李奇很是满足，不一会儿便沉沉睡去，鼾声渐起。这时玛利亚突然睁开眼睛，原来她是在装睡，看着李奇腰间的钥匙，只要拿到就能打开门逃出升天。她小心翼翼地伸出手，就在马上要取下钥匙之时，男人睁开了眼，依旧在假装打鼾，原来他也在装睡，眼看着钥匙要到手了。李奇一个翻身，玛利亚见状也同时转身背对他，被吓得大气都不敢喘。李奇就这样在后面死死盯着他，突然坐起身来质问玛利亚，我对你这么好，你为啥子老想着逃呢？真是辜负我一番真心。说着便又给玛利亚套上手铐，此时的他面如死灰，望着天花板直发呆。歹徒闯进女人家，他非但不反抗，反而配合地躺在床上，让他用绳子绑住自己，接着用胶带把他的嘴封住，用手铐铐住双手，然后将绳子一圈一圈缠在他的身上。本以为歹徒会劫财或者劫色，但令人奇怪的是，李奇并没有伤害他，反而对他关怀备至。家里的水管坏了，他耐心修理，玛利亚饿了，他贴心准备餐食，闲下来还会给他画肖像画，陪他一起看电影。这哪是歹徒啊，简直就是保姆啊。反正一切都以玛利亚舒适为目的，只要她不逃跑，就连封嘴的胶带和捆她的绳子都要用最柔软的。但是玛利亚对这一切并不领情，大骂她以爱的名义剥夺自己的人身自由，你爱就爱，整天绑着我干啥。另一边，玛利亚的姐姐长时间联系不上她，来到她家敲门也没有动静，于是留下字条喊话再联系不上就要报警了，正好被回来的李奇捡到。她害怕自己的事情败露，于是威胁玛利亚让她打电话给家里报平安。李奇就在旁边死死盯着，玛利亚不敢轻举妄动，只能乖乖听话，但他没有放弃逃出去的想法。这天机会终于来了，趁李奇出门为他买止痛药，玛利亚拿出事先藏好的打火机，烧断绑住手脚的绳子，朝大门猛地撞去，发现门已经锁死，根本撞不开。他又尝试敲碎窗户玻璃，奈何窗户质量太好，
他在房间里一番搜寻，却根本没有找到任何有用的工具。这时门外传来脚步声，他赶紧又重新把自己绑在床上，只见李琦带着一身的伤回来了。原来这次出去买药，他碰到了上次那个被自己打劫的黑市大姐，大姐有仇必报，叫上几个小弟把他堵在巷子里暴揍了一顿，还抢走了他身上的钱。但李琦丝毫不担心自己的伤势，反而因为自己没有给他买到药，内心感到自责。他向玛利亚道歉，正是这一举动让玛利亚感动得不要不要的。看着眼前这个为自己受伤的男人，他主动给李琦处理伤口。经过这件事后，二人感情渐渐升温，本以为他们会就此过上没羞没臊的生活，但是意外还是来了。这天玛利亚的姐姐来帮他浇花，二人害怕被发现，于是商量决定私奔。李琦要先出门准备车，没想到玛利亚主动提出把自己绑起来，让李琦放心自己不会逃走。可是李琦刚出门，玛利亚的姐姐突然折返回来，发现了被绑在床上的玛利亚，终于得救，但是她的脸上没有丝毫喜悦，甚至产生了迟疑，因为她似乎已经爱上了这个绑架自己的男人。她选择向李琦表明心意。电影的最后，二人在山河的见证下相拥在一起，谁也没有想到，一个绑架女神的私生饭，最终真能如愿以偿。好了，喜欢这期视频的朋友，别忘了给我们点个支持，咱们下期再见。